咱看这画面是南投有一个山友呢，伊伫个玉山国家公园的白云山庄这餐厅后壁去翕到一只姜仔虎当咧食喷。有关处是回应讲，会搁请餐厅来改进，甲喷炸落山也加强督导。 姜仔虎看到喷当咧食，有一名山友最近咧南投县信义乡白云山庄餐厅的后壁翕到一段影片，搭去社群引起讨论。伊伫铺文中也表示，烦恼甲喷放伫遐地，会污染关山环境。也有网友认为甲喷放互我，互姜仔虎食，会互因失去找食物食的能力。 过去也有蛮多，就是这些登山游客装备，因为里面有食物或者是周遭有厨余，造成他们装备被破坏的这个问题。有厨余的状况下，可能会增加他们习惯跟有这样子的破坏取食的行为。 有野生动物研究团队指出，若有便便的食物通食，姜仔虎就会定定来食，影响因找物件食的能力，也会增加姜仔虎族群疾病传染的风险。建议游客唔通主动甲因饲，因为进前捌发生过姜仔虎破坏人的卡网，要摕物件食的代志。在加强的对员工一些教育训练。未来我们也都是一样，都是直接打包，然后带下山，因为过去也都是一样，因为那个都是用人力备工的。我们也请我们山庄管理人员，加强督导，加强环境整洁以及维护相关的设施的一个清洁的工作。 白云山庄委外厂商回应，员工自本就拢会甲喷包起来炸落山，即个是员工想讲要甲喷缀互搭，才会肯互我。未来会加强员工的教育训练。玉山国家公园管理处也强调会加强监督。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